上游。 中国的黄河上游一带是世界闻名的黄土高原。 上游。 中国的黄河上游一带是世界闻名的黄土高原。 The upper reaches of the Yellow River is the world-famous loess plateau. 上游。 中国的黄河上游一带是世界闻名的黄土高原。